可以，那今天我们要上的课程是急救课程里面的其中一个 part。我们童军要18般武艺，什么鬼都要会。急救是其中一个很重要的部分。那今天我们教的是急救其中一个部分，叫做包扎。OK，我们今天要教的是巴鲁丹安多三角巾包扎。三角巾是什么东西呢？三角巾就是三角形的一条布，一块三角形的布，就跟我们的 scarf 很像。所以很多时候，我们如果遇到紧急状况的时候，我们的 scarf 是可以拿来用的，可以拿来包扎伤口的。OK，那为什么什么情况之下我们需要包扎呢？什么情况之下，我们是会需要到用我们的三角巾来做包扎呢？白文，你觉得呢？骨折，骨折，骨头断了的时候，是吧啊。？OK，其中一个状况。啊，还有吗？耀俊，你觉得还有什么其他状况？需要用到三角巾来包扎吗？流血。流血，有伤口，要流血。OK，没有错，主要就是这两个情况啊，不，还有一个情况，除了骨折、流血之外，还有一个情况也可以适合，也是。可以用到三角巾来做包扎的，我再选一个。凯毅，脱臼。臼啊，臼也是可以，脱臼也是可以，但是脱臼，对啊，脱臼可以，它的情况就是类似于扭伤。扭到，你们有试过扭到脚吗？有的人有时候打球啊，还是运动的时候会试过扭到脚。那扭到脚的情况下，有时候也是可以用包扎去把那个脚固定。OK，那包扎目的刚才讲过了嘛，其实主要是包扎我们的伤口，还有扭伤的地方，甚至是我们骨头断裂了，我们要用三角巾去包扎，去固定我们的手。或者是脚、身体，让它不要乱晃，不要让它不要接触到其他的东西。OK，所以虽然我们的童军课程里面啊，有很多的急救内容，比如说那个 First Aid 里面的那个 CPR 人工呼吸、心脏按摩，然后止血、包扎。我们会学很多东西，那我们学这些东西呢，并不是说我们遇到人受伤的时候，我们要治疗他。我们的目的不是治疗他，我们不是医生，我们没有办法医好他的伤口。我们能做的唯一的事情就是让他的伤口不要再恶化，不要更加严重而已。我们只是延长他的寿命而已。所以不要以为我们学了这些东西，我们可以去治疗任何人。没有，我们只是暂缓那个伤口，让它不要继续恶化而已。OK，那三角巾的包扎目的我们知道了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三角巾有什么样的形式可以去包扎。OK，首先三角巾呢，这就是我们你们现在是看着我的 screen 的哈。那现在这个是我们的三角巾，OK，三角巾呢，它有分成顶部还有底部，顶部还有底部，就跟我们的那个 scarf 一样的，OK，那一整张打开的使用方法呢，我们就叫全巾，全巾，sehelai penuh。那它对折了就叫半径，这边打错字了啊，这个不是舍和莱本啊，这个是18入啊，应该是18入啊，一半啊，半径。
半斤。OK， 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往下折三角巾，三角巾往下折一次，折两次，跟折三次，它会形成不同的宽度。OK， 不同的宽度去对应不同的伤口，还有不同的应用方式。OK， 折一次180度，折两次180度。那这时候我们折两次，我们通常一般是叫它做宽折带。OK， 再折三次呢，它就变成窄折带。OK， 这就是三角巾的一般的折法。那其实包扎呢，一般上其实很多时候包扎伤口的时候呢，我们还有其他的代替品，除了三角巾之外，其实包扎的时候还有除了三角巾之外，还可以用什么东西来包扎呢？波安。除了三角巾之外，我们还可以用什么东西来包扎呢？啊，叫我？不是咩？对啊，我叫你啊。哦，我没有听到，刚好像断网了。衣服，衣服，衣服，衣服可以啊。衣服，还有吗？纱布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止血算了嘛？止血的话。之前是反正是包扎嘛，包着你伤口的，包着你身体的 okay, 的东西。止血的话，腰带可以吧？腰带可以。腰带 ，OK， 好，谢谢博安的回答。这个是现在你们看一下我的镜头。等一下，现在你们看那个。镜头，这是我们一般的 scarf 嘛，三角巾。OK， 这是我们一般的 scarf 三角巾。那其实 Saint John 他们急救的时候，他们也是有自己的三角巾的，他们的三角巾一般是白色的。OK， 那他们的三角巾会比我们的 scarf 再大一点。他们真正拿来急救包扎用的三角巾呢，其实是蛮大张的，比我们的 scarf 还要大一点啊。那我们的 scarf 也是有 size 嘛，有大中小。OK， 那其实除了三角巾之外呢，一般上更加普遍我们看到的其实是绷带 bandage。我们包扎伤口，你看到更加在医院看到你，一般上你很少在医院看到会用三角巾，很多时候他们会用绷带。OK， 那绷带我们可能不会带在身上，但是我们作为童军，我们会经常带着 scarf， 有活动的时候我们 scarf 会带在身上，所以。比起绷带，我们会更先学习三角巾的包扎使用方法。OK， 那这个是一张三角巾。OK， 像刚才有讲的，这个是顶端。OK， 滚架。这边是盆架顶部，然后下面这边是底部护胸。OK， 这个叫半筋 ，sparrow， 这个叫全筋 ，sirhalai benu。OK， 然后一般上呢，我们用的时候，很多时候会直接全筋去包扎，或者是折一半，折一次。这个是折一次，折两次，然后折三次。到折三次的时候呢，跟我们的普通的那个正常的 size 来讲的话呢，我们的 scarf 呢折三次的时候呢，其实它就跟一个普通的绷带的 size 差不多了。折一次，折两次。然后折三次 ，OK， 折三次这个叫窄折带嘛？刚才我们讲折三次是窄折带，折两次呢叫做宽折带，比较宽一点。那折三次的时候呢就很窄，跟你们一样很窄，整天宅在家，
你看啊，这三次之后啊，就变得跟绷带的那个宽度差不多了。所以呢，其实三角筋呢，它很多时候折三次之后呢，它是拿来代替这个绷带使用的，直接当做是绷带来使用。OK， 所以大家记得这个是窄折带折三次的窄折带。利巴迪嘎嘎利 ，OK， 利巴这个是利巴多嘎利，折两次，这比较宽的叫做宽折带。OK， 顾名思义，宽折带，这个是窄折带，折三次。OK， 所以因应不同的情况，用不同的方式去折这个三角巾。那其实三角巾的包扎呢，你们有些人其实之前也是上过很多次了。可是其实我们很大部分学的啦，这些包扎方法啦，主要是要来包扎伤口。主要是要来包扎我们伤口，就是我们手受伤、手掌受伤、手背受伤，或者是其他地方有外伤、擦伤也好、割伤也好、流血了，我们就敷药消毒，敷药，然后再用这个三角巾把伤口包扎起来，让它不会一直触碰到外面的东西，让它不会受到感染。OK， 那包扎部位有什么地方？包扎的部位是有什么地方呢？包扎的部位就是这几个地方。OK， 手掌、脚、脚踝，然后手肘、膝盖、肩膀、手臂、腰或者是臀部。OK， 或者最后是头。我们的课程里面呢，主要是包扎这八个部位。OK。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讲，首先手掌，手掌，那大家把自己的 scarf 也拿出来，可以的话就跟着一起做， OK， 用手跟着做一遍会比较容易。那手掌呢，大家看镜头，现在你们看到的是镜头是吗？OK， 看到镜头是吗？然后手掌，我们手受伤有分前面跟后面的伤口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先来想后面的伤口怎么的包扎方式，就假设说我们现在手背 ，OK， 手背这边有一道伤口 ，OK， 可能是割伤还是什么东西，我们现在手背有一个伤口，然后我们要第一件事要做什么？直接包扎，当然不是嘛，我们不是直接包扎，我们一定要先清理伤口，消毒啊，然后敷药啊，止血这三个东西确认做好之后，消毒止血，然后止血消毒，然后敷药，把那个棉花之类的把它盖好，药敷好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开始包扎我们的手背的伤口。怎么包扎呢？首先把那个三角巾摊开 ，OK， 顶向上，它是有两种方法，顶向上或者向下其实都可以。OK， 我们现在以顶向上，然后手掌受伤的地方，手背放下去 ，OK， 然后往回折，往回折，往回折之后，旁边收进来，折下来。两边都是有点像折飞机这样 ，OK， 折，然后再把它收卷卷，用卷的也是可以 ，OK， 然后把左边的拉过去右边，把右边的拉过来左边，同样的方法 ，OK。拉过去之后反过来，其实不用反也可以啦，就是你拉过去之后左边的绕一圈回来，右边的也是绕一圈回来，等一下，两边都绕一圈回来，
如果剩下的尾巴真的太长的话，你们就继续绕啊，绕到它剩下一点距离为止，绕到它剩下大概这么长，你们就可以在上面打平结，左它右，右它左，直接打平结。那自己一个人绑的话呢，其实很多时候会用一边用手拉，一边用嘴巴拉啦。那因为现在镜头的关系，我嘴巴没有办法凑过去，所以我勉强用一只手绑。OK， 你们这边就绑平结，绑完平结之后呢，剩下的地方你就把它收起来，塞进去别的地方，多出来的这个头这边就把它塞去别的地方，找地方塞，要保持整个包扎的形状要整齐一点，不要让它有东西凸出来呀、啊，这样子它很容易勾到东西，或者然后就整个松掉。OK。这样说、so, 现在这样子来讲的话呢，这个手就包好了啦。哦，这个是我的手掌，这个是我的手背，刚才这边已经敷腰了，然后现在把那个腰包起来。OK， 这个是手背受伤的时候的包扎方式，主要是不要让里面的那个腰那个伤口有接触到外面的东西。OK， 这个是手掌，这个是手背受伤。OK， 那还有另外一种包扎方式是给手掌使用的，手掌受伤，手掌有伤口。OK， 手掌有伤口，一样哦，同样的动作，我们先止血、消毒、敷药。OK， 那可能没有药，我们就只能止血、消毒。OK， 然后呢？这个时候呢，就假设我觉得我用白色的布来示范比较好，黑色的布好像看不太清楚。 OK， 假设我敷好药了，这样我是不是有一块类似棉花或是胶布之类的会在我手掌嘛？啊，可能不会这么大块啦。 OK， 我再小块一点。可能这么小块的 ，OK， 在我手掌那边敷血，敷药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让伤患握着拳头 ，OK， 握着拳头。然后这个三角巾呢，我们要折成窄肩带。还记得窄肩带要折几次吗？窄肩带要折三次哦。然后。一次，两次，三次，折成窄肩带，然后我们直接拿中间，包着拳头的上面 ，OK， 拳头的上面，然后往下包 ，OK， 往下包。左边尾指的包过去拇指的下面，然后往后面的上面出发，往后面拉，然后从上面盖回下来，从上面盖回下来 ，OK， 然后刚才拇指这边绑过来的绕过去后面，再从拇指这边。拉回过来 ，OK， 然后剩下的拉过去后面，这边两条都是，这边两条，刚才这个从上面拉下来的，然后这个从拇指这边拉过来的 ，OK， 这个稍微拉紧，然后最后在后面手背这边是手背啊，然后最后在手背这边。手背这个地方打平结 ，OK， 在这个地方打平结，我这边我就做个样子吧，那哈，说、so, 这个是拳头的正面，这个是手背 ，OK， 这个包扎好之后呢，包扎好之后呢，让他的手就维持一个拳头的形状，把那个伤口
按压好，而且你不需要用力，你的手自动会维持这个形状，受伤的人不需要特地用力去维持这个形状，就那个布就会把它的形状包扎好，然后你们就去医院。 OK， 这个是手掌受伤的情况。刚才第一种的是手背受伤的情况，因为手背我们没有办法握拳嘛，是不是？我们只能用刚才那个方式整个手掌包起来，但是如果是手掌的话，我们可以握拳压紧那个伤口，所以就可以包拳头，直接包一个拳头。手背的话就不需要，就直接包手就好。 OK， 所以这两个包扎方式呢，都是手部有受伤擦伤或者是割伤流血去做包扎的。 OK， 手掌跟手背有看不明白的地方吗？该手背跟手掌的地方有看不明白的地方吗？你们现在全部绑一次手背的方式。你们全部自己试一次，我给你们3分钟时间试一次手背，我再示范一次，这很简单，对折下来。 OK， 然后左右交叉拉过去。 OK， 左右交叉拉过去，围圈，另外一边也是围圈。 OK， 围到绳子差不多深一点点的时候，就可以开始绑了。然后还有一件事情你们要注意的，就是我们绑平结的地方啊，我们绑结的地方尽量是在外面旁边，左边右边尽量不要在中间。 OK， 因为这边中间呢是你的那个血脉。OK， 你的血管，主要血管走的地方，如果你在这边打结的话呢，它会有一个东西凸出来，会挤压到你的那个血管，这样如果时间久了的话，你的血行不通，你的手就很危险，你的手可能组织会死掉。所以打结的时候呢，我们第一打结的地方一定要避开伤口，你不可能这边是伤口然后你在这边打结，不可以这么做，打结的地方必须是避开伤口了。OK， 而且尽量是在旁边不会压到血管的地方。 OK， 除非你讲你这边受伤了，你就不可以绑这边，你就要绑别的地方，你可能要绑后面这边。 OK， 总之记着这一点，打结的地方一定不可以是伤口还有主要血管的地方，除此之外的地方都可以打结。 OK， 所以你们现在绑一次，你们的，我给你们3分钟时间，你们每个人自己绑一次。3分钟过后，我要你们所有人开 cam。OK， 所以以上是那个手掌的包扎方式，无论是手背或者是手掌心的伤口。那接下来呢，下一个部位是到脚踝或者是脚板。哎，等一下我要show我的美腿给你们看了，稍等一下。噔噔噔。 OK， 这个是一个正常的脚。好，那脚受伤呢有分，现在我教你们两个包扎方法，两个包扎方法，一个是脚掌受伤伤口，或者是脚背有伤口。 OK， 这两个地方，然后我们扶腰要怎么包，还有另外一个是脚踝扭到要怎么包扎。 OK， 是两种包法。 OK， 第一个脚掌受伤擦伤有刀伤，或者踩到榴莲壳，踩到铁钉， OK， 穿了一个洞，我们要用什么方式来包呢？我们用全筋的方式。全筋的方式就是整张打开， OK， 然后就把脚放上去。脚放上去呢，
后面脚跟这边呢要留大概两寸，留大概两寸的距离这边 OK 脚跟我们是顶部向上，顶部向上 OK 顶部向上顶，然后底部向着我们自己，然后脚掌放上去 OK 这个脚你们也是可以自己包扎，你们可以自己试试看啊。然后后面呢下面这边呢要留大概一根手指的长度吧，一根食指的长度 OK。 然后上面它的包法呢跟手掌的包法，手背受伤的方式呢有点像，然后把顶部往自己的方向拉 OK 拉上来，然后就左边右边包扎起来，OK， 左边拉过去右边，右边拉过去左边，然后绕后面，从后面，然后刚才不是有留一小块的吗？一寸手指长啊，那个布要拉上来这边，然后压下去，把它包紧，左右都是一样的动作 ，OK， 左右都是一样的动作，把它包紧之后。来到前面绑平结，那如果像现在绳子还有这样长，你可以绕过去左边右边去绑平结 OK， 你可以绕过去旁边绑平结，Okay， 绑好之后剩下的那个绳子把它收好 啊，然后你就多了一对袜子了，你们看到包的是很贴实的 OK， 那我们就是这边受伤，这个地方受伤 OK， 我们止血，然后止血消毒敷药之后再把这个三角巾包上来，这样子把伤口包扎好，就算是背部的包扎也是，就算是这边受伤也是可以用同样的方式来包扎 OK。 那包扎记得绳结的话伤口在哪里，那我们绑东西的地方就不能在那边嘛，就不可以在这边绑咯，所以我们尽量在没有伤口的地方旁边然后去绑，最好是在这边啊，其实最好是在这边绑，绑在这边，但是绑在这边中间也是 OK 的，没有问题 OK， 所以这个大家可以试下看。那包扎的要求很简单，就是要把它包紧而已，只要你能够把它包紧就可以了，就是可能怎样讲呢，就是你要把它包紧，不能够像你们刚才包的人，有的人包到手掌变成原本是这样形状，包到变成一个圆形蓬松的状态呢，这样子就不算成功，这样子失败的一个包扎方式 OK。 大家注意要尽量把那个布贴合自己的形状，那个受伤的部位的形状绑好之后呢，基本上你是可以很清楚看到那个被包住的东西的形状的 OK， 你会很清楚看得到这个脚的形状是什么样子的。好，这是脚底、脚掌或者脚背受伤的情况下的包扎方式。OK， 有看不明白的吗？有看不明白需要我再示范一次的吗？没有哦，这个其实跟那个手掌的绑法其实也是一样嘛，是不是？所以手掌如果手掌带都绑 OK 了的话，这个应该没有太大问题 OK。 那接下来呢就是脚踝打球扭到脚，我都脚啊打在了 OK， 这边扭到了，那要怎么办？那刚才我们用的那个包扎方式是全筋嘛，整张拿来使用，
那扭到脚的方式呢？我们要用 libatiga kali。kita kena libatiga kali 成为我们的窄肩带、窄折带。OK， 折三次。那大家注意啊，现实中啦，实际上我们万一真的要用到这个包扎的时候啊，我们的三角巾啊，尽量不要放在地上折，因为地上肮脏，我们包扎的那个布尽量让它保持干净的，所以不要放在肮脏的地方上面去折它。OK， 没有办法的情况下，你就算是领孔，你都要把它折起来，千万不要放在地上去折，因为地面肮脏。那我们折三次，这个扭上脚的包扎方式，我们要折三次，成为窄折带。OK， 窄折带之后呢，要怎么绑？这边是中间，直接从中间绑。OK， 脚放上去，脚放上去。OK， 然后直接往后面拉，直接往后面拉，看到吗？直接往后面拉，不要在前面拿，不是在前面拿，是在后面拿，往后面拉，然后交叉拉回来前面，交叉拉回来前面，拉回来之后呢，左边跟右边的绑法都一样。 OK， 我先从左边拉过来前面之后穿过去这一条带， OK， 看到吗？一开始从这边踩着，然后往后拉，然后左边这边穿过去这一条带， OK， 右边也一样，右边也一样，绕过来之后穿过去这边， OK， 像两边都穿过去了嘛，然后拉紧，拉紧，这个尽可能拉紧，扭伤的包扎跟那个擦伤的包扎方式不一样，不太一样。擦伤的包扎方式呢，我们只是要让那个伤口敷好药的地方不要接触到外界而已，所以那个可以不用真的绑得很紧，那它只要贴实那个形状就好了。但是这个扭伤的包扎方式呢，我们要尽可能的拉紧，当然不要拉到它痛啦。OK， 尽可能的拉紧之后，因为我们扭伤的啊，等一下我们绑完我再跟你讲解。OK， 尽量拉紧，然后绑平结，直接在这边绑平结。OK。然后一样剩下的，那像这样子如果太长的话，其实可以绕过来后面，或者绕一圈再绑。不好意思，跑出镜头了。OK， 可以转一圈再绑。OK， 如果你们有跟着我绑的话，你再绑好了，你自己把脚提起来走两步，你会发现你的包扎了伤口的那个脚的那个形状啊，它基本上帮你已经固定好了，它不太会弯，它就是固定在这个90度的那个角度，它不太会往下或者往上，除非你自己特地用力去弄弯它，不然它会固定在那边。 OK， 为什么扭伤的要尽量拉紧呢？就是因为了固定好这个形状，我们扭伤之后呢，是尽可能的不要再让它有任何的弯曲，让那个扭伤更加严重，所以我们要比擦伤的那个包扎要更加拉得更紧一点，让它形状可以固定。 OK， 所以这个是扭伤的包扎方式。还需要我再绑多一次吗？大家都看明白了吗？这个比刚才那个稍微复杂一点点，需要我再绑多一次吗？
没有啊，大家都看明白哈、啊，大家都了解啊。绑了还是怂，绑了还是怂。这里再教大家一个小诀窍啊哈。我们几点结束？我们2点哦。我们学会到2点吗？这里有一个小诀窍啊，就是我们绑的时候啊，经常要左顾右顾，哎呀，要顾两边的绳子，要顾两边的带，顾啊这边要拉紧，这边好像又松掉了，这边拉紧，这边好像又松掉了，是不是？这边一个小诀窍就是，我们可以一边一边来处理的。你看这个，往后拉之后，我们左右交叉嘛，对不对？往后拉之后，我们会左右交叉嘛，是不是？那交叉的时候呢，一定是有一方压在上面嘛，其中一方是被压住的嘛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呢，被压着的那个呢，其实我们就可以放手了，因为我们已经压紧它了。像两边往后拉，OK，我现在让这一条在里面，然后。这一条压着它，这样我压紧之后呢，这一条其实可以放手了，因为这边已经把它压紧了嘛，这一条它就被压紧，它就不会再松掉了。然后我就先处理这一条，我就先处理这一条。那你看这边，我拉进来之后，它也是被压紧了嘛，所以这边也是可以放开了。然后我就来处理这一条。OK，到这边为止呢，其实它稍微有点松呢，都没有关系的，因为你来到这边之后，你可以再把它拉紧。OK，最重要是这一个步骤，把它拉紧，然后开始打结。这个地方你拉不紧的话呢，它就会整个松掉。这个步骤很重要，你穿过去，两边穿下去之后。拉回上来这边这个动作紧不紧就看这边了，你整个包扎松不松，会不会松就是看这边了，你这边要拉紧它，然后再绑，OK。说这个是脚掌的包扎，脚踝扭伤的情况下的包扎方式，还有前面一个是。脚底或者脚背擦伤、割伤的包扎方式。那因为现在时间也不早了，34分，然后我还有一些东西我要处理，所以今天的包扎课程呢，我就先到这边。